兄弟们今天又过来探点小村庄里面的一条小河道。这边有人拉了个丝网，这说明这边鱼应该有不少。还是老样子啊，3.5厘米金色体尾加2克千和钩。像这种比较浅的河道，耳入水就慢慢的匀收就可以了。是的，还可以。我操！小胆直飞，探点成功。这么狠啊！小感觉。给它放回去吧。鱼要吧？要不要？小杆鱼要不要？啊？不要是吧？要不要？要的话给你。我过来玩玩。探点成功。真凶！那送给你吧。这个小哎。这叫杆鱼。这个。对，小杆鱼。哎呦，哇，很凶的这个鱼。你接下来捏着吧，你接下来捏着吧。